整挺好啊，就是你们的福建话太烫嘴了。五福临门，五福临门，烫嘴。要不你学一下福建话，那不小菜一碟吗？ Round one， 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华仔，华仔，华，糊了糊了。吓我一跳，你买这么多肉干嘛呢？整点俺们那嘎达嘎嘎香东北菜吃吧。要比厨艺不？比呗。 Round two。来了，福州荔枝肉，闽南红烧肉，泉州醋肉，莆田炝肉，沙县扁肉，请吧。那肯定我东北菜杠杠的呀。福建的菜得劲儿，吃了福建菜心服不心服，服服服。哎呀，吃太饱了，整点水消化消化。给你来点福建的特色茶。行，牛肉马肉虎肉猴肉心头肉，你要吃什么肉？你可拉倒吧，刚吃点肉。 Round three。大口吃肉，带劲呐！喝了福建的茶，幸福不幸福？糊糊糊！哎呀，真是！来，给我。奶奶、外婆，妈，我们回来了，新年快乐！在一起过福年。